不得不说，奶共能当共还是有一定的道理的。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正常状态下，千真的很抱歉，对不起。没关系啦。没吓到你吧？你舅舅平常就这样吗？他之前不是这样子的，就最近过得比较苦，常常喝酒醉就跑到店里来闹，跟我妈要钱。没想到你那么辛苦。好了，小心。谢谢。我帮看看有没有哪里其他地方受伤。这里还会痛吗？你这边怎么红红的？我看一下。应该是今天刚被烫到。怎么都不说，不会痛吗？没事了，被烫习惯了。哪有被烫习惯的啦？常常在面堂帮忙了。哦。整片都是红的。不行不行。我自己解就好。我自己擦吧。是啊。痛吗？还好。我帮你擦。不要乱动，越动越痛。好了，我看你衣服有点脏，我去帮我拿衣服换。给我这。我还没擦完。没事。你去哪里？我去帮我拿衣服。序章。不正常状态下。让心跟着自己逆风飞行，看最美的风景。I'm okay on the phone， 但他没有听懂，想要逃走。I'll be alright at home， 只有钢琴陪我，没人想懂。当我成为星星，漂泊在银河里，只为闪烁着你，守护在你前行，默默陪你回家的心情。想你at the night， love me don't be baby you can take it away in my pocket no matter what they say cause I like it， 让心跟着自己逆风飞行，看最美的风景，慢慢靠近 and the sky keep 你拉近，云和你的距离随着风流浪，声音还在回荡，慢慢靠近 Then nothing can be me 决定，我和你的续集就只为你唱，不断重复快放，走在这次8点钟的操场，海水不知带到成长，它会冲洗掉所有迷茫，宇宙漫步